大家好，我是学良。天梭 T-Race MotoGP 这个2018限量版。那从2001年开始呢，天梭跟 MotoGP 之间呢就建立了这样的这个合作关系，到今年都已经第18年哦。那每年推出的限量表呢，一直在表迷以及这个重机爱好者之中呢，具有非常高的人气度。那今年也不例外哦，两款，一款是左边这个2018年限量哦，就是这个黑色的部分哈，那另外一款呢，则是限量只有3333只的机械表。好，这两者呢各有特色哈。不过它的设计概念呢都是一以贯之，就是从这个摩托车重机的这个设计元素而来的哈。那首先你可以看到表壳的部分就看起来就像是赛车的轮框，然后这个刹车卡钳在表冠这个位置哈，看起来这个非常的阳刚霸气，尤其是这个整个黑色哈。那但是它的细节之中还是有很多的这个动感元素，譬如说你可以看到这边红色的一些装饰跟点缀，包含在这个经典的三眼计时表盘，在6点钟方向这边有上下两个红色圈跟白色圈，那分别对应的是白针跟红针哦，红针就对红圈，白针就对白圈，那更像这种仪表板的这种风格哈。好，那计时码表我稍微启动一下，大家就知道这款表厉害在哪里啊。首先看一下右上角的这个表。这个小表盘我启动，你可以看到中间的这个针呢就开始快速的运转就好像真的在进行这个分秒必争的赛事一样。那中央的大指针呢就负责计秒，好，这个是它是10英机芯所以因为这样的电子式马达的关系呢，可以让这个针呢看起来跑得更快。那表背的部分呢，它就有这个 MotoGP 的徽章都做在后面，然后红色的细节你可以看到这边像踏板一样的这个启动、停止、归零的键都做在这边。它定价是在台币20900好，停止。归零，好，可以看到指针立刻弹回原点。好，再来呢，另外一款呢机械表的部分它是你可以看到它一样延续同样的风格包含赛车的轮框、卡钳式的设计，那还有包含它的放大镜可以很容易的看到它日期窗。那比较特别的地方在于说，第一个它的框呢，它是做成像这个齿轮造型的风格跟刚才看到这一款，你可以看到轮框的部分设计就有点不一样这个看起来又更加的霸气了，整个看起来像一个非常有力道的齿轮。那尤其是呢，它整个黑跟金的对比金色的设计的概念，主要是因为呢这一款表它是像这个 MotoGP 的冠军金杯就好像是得到这个奖杯戴在手上一样。那另外它的这个3眼计时表盘部分呢，则是坐在左侧的部分。好，那机械的机芯所以透背你可以看到机芯在表背，那也是轮框的设计加自动盘你可以看到运作上面呢都可以这个机芯的部分尽收眼底。那启动、停止、归零呢，它的按键呢就也是做这种踏板式的设计。好，那这边顺便看一下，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个中间是计时大指针，我让它先走。那为什么让它先走呢？主要原因是因为我要看一下这个计时小秒针跟累计分钟盘，现在是在4分钟的位置当我停止归零之后呢，这2根针就会同时弹回原点。我们看一下好，你看2根针同时弹回原点这个小秒针还在继续走但是计时2根针会同时弹回原点，这是这一款表的这个设计上面的一个特色好，它定价是在42000这个是今年2018年其中最受瞩目的这一个限量表的部分好，不过呢，它除了这个表本身呢，还有一个惊喜，就是它还有一个收纳盒就是像赛车安全帽一样的收纳盒。那这个安全帽是可以打开的，打开之后呢，可以整个再打开，它是一整个就是安全帽的造型不好意思，单手比较难开，你可以看到它就是整个就是一个安全帽的造型，表就可以放在其中这是今年这个天梭的 T-Race MotoGP 2018年的全新版本，推荐给大家。